小瓶1个球。来，把鸡蛋放到这儿。 1万块公斤的50赛到底长什么样？大家好，我们是牛仔，今天我们接着挑战挖50赛，看看能不能遇到传说中网瘾级别的大货。哇，这种香菜肥呢，肥得很那种香。这种香又炸糕，谢谢，底下有。那种就是集中过疫情热出集中的，集中不出了以后嘛，就是长成和平摊就行了。这个长得像个小球，底下肯定有个大球。开战，来开挖一谁？来，能不能上大火的看你了，哥。日计量产，停地开张，气功东头，往日大货，往你前，往你多，挖得一箩箩，挖的都是沉水货。哦，就这点啊，我听听他叫，赶紧。 忘了个加时间。赶紧通啊！事情又挖深嘛，这里价给我们量错，这就挖通。你把洞窟框里。来，把鸡蛋放到这儿。 起没了，臭吧？难道是？对，一直动态声音，都是声音。你的 BA 大哥，接着挖。这边也通不到。鸡蛋方是多的嘛？这会是 BA。啊，各位，外头是臭忘了，你们才记得各位上货呢。 今天的货不知道硬不硬，但土是很硬，就是眼刚上。烂了，这个壳在这。这还通过来。来了，再把里面放那个小胶给你。 角落的人却只有我，我只想静静离开。难逃，来一会把它刚开，对。对。这情不是臭呢。 最后的希望烂了，以后了嘛，见到这种1个球的香蕉不能挖，说明小瓶1个球。是够真干净。意思你还不实现？苗条啊！你挖嘛，挖的像是的，现在有。真是臭啊，拿都拿不起来臭啊。本来嘛，这是排头屎呢，这不臭嘛呢，好奇这些。 有可能大人比较臭的一头，有可能很热那种阳光水。臭的别不挖。跑来的上头上锻炼身体。请我挖的挖，好好睡觉一会嘎。你早些不说，我把你挖开掉。算了，我会给把你拿飞起哦。可以了，差不多了。行。 再加到2个小时来到上头上，刚才我抽你，还算好2个小时就可以回不到。下一期我们接着挑战另外干一窝。就是这。